Central Coast Long Jetty 又称之为长展桥，始建于1914年，已经有将近100年的历史。桥长350米，是一个人工建筑，从岸边延伸到海的深处。在我踏上这座长码头慢慢向前行走的时候，才发现蕴藏在这里静静的源源不断的惊喜。这里的海水清澈无比，可以明显的看到湖底水草摇曳以及鱼儿的嬉戏。站在桥上眺望四周，有一种静静的美，惊叹海水的波岸，海鸥的安逸，鱼儿的欢愉。这一切明明是动的，却又是那么的宁静。Central Coast Long Jetty 非常值得一去的景处，夕阳西下，唯有钓鱼人还在。